好，我决定我要抢先开始半分钟，因为这样我才有机会谁谁亮一下，好，就是念一下我自己的介绍稿啊。好，那欢迎各位回到各种开源议题这个议程轨，好，接下来是这个议程轨第二场的活动。那在 CosCup 这样的社群研讨会，我们常会看到大家比较尝试分享自己参与某些开源专案，或者是说使用某些开源专案的那个的一些心得的分享哈。那自己提出说哦，我在做一个什么开源专案，这种比较稍微少一点点。那甚至说由商业组织来提出说，就是我们公司做了一个开源专案，这种更少了。好，那接下来的讲者们就是来介绍由他们公司推出的这个开源专案 Vulkan SQL。那这个专案看起来好像其实蛮适合我拿回去介绍给我们公司使用，好像可以少花一点时间在写 API 上面了。那讲者 Andy 今天是 CosCup 的出道演讲，大家可以对他投注多一点关爱的眼神。那另外一位讲者在William 在 CosCup 2017的时候其实有演讲过了，那不过他今天就作为强力后援在台下 standby 这样子。好，那今天就再次提醒大家可以从官网上面找到我们这一场的共享笔记，欢迎各位可以一起上去写笔记。好，那我自己三不五时有空我也会记个一两句这样子。那我就让我们接下来的时间就交给 Andy， 掌声鼓励。嗨，大家好，想先做个调查一下，就有听过 Vulkan SQL 的可以帮我举一下手吗？哦，还蛮多人的。好，如果大家想要了解一下 Vulkan， 可以先上我们 GitHub 来看一下，然后右边是我们的 Discord channel， 那如果你在过程中有任何问题，你都可以在上面发问，然后我们会有那个同事在线上帮忙回答问题这样子。那我们就开始吧。那今天是要来介绍 Vulkan SQL Instant Data API Framework for DataFox。 那我先来自我介绍一下，我中文名字叫严祥普，那我是一个后端工程师，那现在在 Canner 上班，那我也是个 Vulkan SQL 的 contributor。那我超级喜欢打排球，我平常来这边都是到楼下的排球场，不是来这里哦。然后好，那我们来开始吧。那今天来聊 Vulkan SQL 嘛，那我大概会先从 Vulkan SQL 为什么会出现，然后 Vulkan SQL 有什么样的功能，然后再来是 Vulkan SQL 的应用。那这边我们会带一个 demo， 是 Vulkan 和一个 AI 的工具来串接。那最后是 Vulkan 的推广，我们来讲一下 Vulkan SQL 是一个怎么样的社群。那首先是 Vulkan SQL 为什么会出现呢？是因为我们在一群人身上来看到一些问题。那我们先来看一张梗图，这个是资料工程师 的求职的东西。那你可以看到上面说，资料工程师你不只要会 SQL， 你要会视觉化工具，你还要会懂后端，你还要懂 machine learning， 还要 CI/CD， 你还要是 Excel 的专家。那工作太多了吧，太复杂了吧。好，我们先不要来讲干话了，我们来看点认真的东西哦。那这个是一个示意图，来表示说资料工程师他们平常日常工作会遇到的问题哦。那我们平常有做一些访谈，我们有问到，有听到说有一个资料工程师说，他平常工作不只要从各个 data source 捞资料，然后还要把 data source 写成 API， 然后 serve 出去，然后还要写文件。那当他在分享资料，在 serve data 的时候，他又会遇到各种权限的问题，跟权限有关的问题。那他那时候怎么做呢？他是建各种的 data pipeline， 然后去处理资料，把资料下载下来，然后再放到各个不同的资料夹里面。听起来是不是很复杂？那你想想，如果你多一个部门要去 serve 资料，那你要花多少时间在处理这样子的事情？那我们还有听过另外一种权限处理的方法，是他们会开多种的那个 table view， 那来去分享资料。那这种 table view 的方法有什么坏处呢？就是你时间久了，你疏于管理的时候，你这些 table view 就放在那里，没有人知道他在干嘛，时间久了就很难以管理。那这也是为什么我们 Vulkan SQL 会希望能够帮助他们解决这些问题。那我们希望 Vulkan SQL 能用写 SQL 的方式来帮你打造出你的 Data API， 并且分享资料。那为什么是用写 SQL 的方式呢？是因为其实现在台湾还是有很多资料分析师，他们擅长的东西是看资料，是写 SQL， 他们并不擅长在后端的领域。那这也是为什么我们 Vulkan 会希望用写 SQL 的方式来帮助他们解决问题。那这时候你可能会写 SQL 我可以理解，那为什么我需要 Data API 呢？ Data API 有什么好处？
其实 Data API 非常适合作为 Customer Facing 的 Analytics， 就是作为公司对外展现资料的一个工具。想象一下，你在一家行销公司，然后你想要和客户展现你各个通路的行销成果，这时候你会想要拿什么东西去给客户看？你应该会想到像是 Dashboard、Insight 这种类型的应用程式。那你应该也会希望说，客户在和这个 Dashboard 互动的时候，他的反应时间是很快速的，你不会希望等太久。那这个是你希望的嘛？那其实你当你想到这个 Dashboard 的时候，你还会想到什么？你可能会想到 Power BI、Tableau 这种视觉化工具，对不对？那 Tableau 这种视觉化工具，他们也可以直接连资料库啊，他们可以直接连 Data Warehouse 啊。那为什么你需要 Data API？ 其实是因为 Data Warehouse 它并不适合用来做这种应用，因为 Data Warehouse 它是central location for data， 它是用来储存大量资料的，然后它是用来执行分析型的 SQL。 那分析型的 SQL 和一般的 SQL 有什么差别？像你一般在买 SQL 做 OLTP 这种的查询的时候，你通常会很注重效能，对不对？你会去建 index， 你会去避免那个 large table table join， 你会去避免 long query。 那但是分析型的查询不一样，它的目的是要分析资料，那它可能会做 large table table join， 它会做一些 aggregation 的 function， 像是sum average 这种东西。那它所以说它本身的目的就不一样。那因为 data warehouse 本身是为了这个目的存在的，所以它的执行的时间，它的 latency 会比较高，它可能从秒到分钟都有可能。那这是其中一个 data warehouse 并不适合用来作为这种需要快速反应的应用，用来 serve 这种应用程式。那第二个原因是它的成本的问题，因为你在 data warehouse 上面做运算或者是储存资料都是一个成本。那第三个原因是，像有些 data warehouse 它会有 concurrent 的限制，像 BigQuery 它最多就只能有100个 connection 同时存在。那假如说你的 application 要往上 scale 的时候，你的公司很大，也有很多人要看这个报表，那你的那个扩scalability 就会卡在这边。那这都是 data warehouse 不适合用来直接拿来 serve 这个 application 的原因。那现在的资料公司其实他们是怎么做的呢？他们假如说要做这种 dashboard， 他们会先从 data warehouse 把资料倒回你的像 Postgres 这种 database， 然后再开 API， 然后再来开做这种应用程式。那其实 data API 还有另外一个好处是，它非常适合拿来做 data sharing。像你想要分享你的资料出去的时候，你应该不会直接把资料库抛给你的让使用者看吧？因为可能会有安全性的问题，然后你有可能会因为假如说使用者他操作不当，他造成 long query 或者是 table scan， 那进而去影响你在 serve 的 application， 那这样就是得不偿失了。那刚刚我们提到，现在工程师在做 data， 在 serve data 的时候，像刚刚有提到说，不管你是开 view， 还是你去建 pipeline， 然后载资料，再放到不同的资料夹，那这些都是会占用你时间，然后对方也需要等你处理好，他才能够看到结果，才能看到资料。那其实，在 data sharing 这个部分呢，其实还有另外一个问题，我们还有访谈到其他的资料分析师，他在一家大家都知道的公司上班，大家也都有在用。他就有说，其实找资料这件事情在他们公司是蛮头痛的问题，因为他们公司部门很多，那每个部门都有自己发资料，那你会很难知道说你想要找的资料在哪里。那如果我们用 data API， 然后我们在 serve data 的时候，我们能够解决权限的问题，然后我们再搭配上适合的分类器或者是搜寻功能，那是不是就是一个很好的 data sharing 的 solution？ 那等一下我们在讲 Vulkan 的功能的时候，我们会带到说我们 Vulkan 是怎么解决权限的问题，然后怎么去 serve data 的，怎么去分享资料。 OK， 那 data API 还有另外一个好处是，它非常适合跟 internal tools 来整合。 internal tools 是刚刚我们提到 customer facing 的另外一个面向， customer facing 是对外，那 internal tools 是对内。 internal tools 是用来打造各个分作为公司内部团队分享资讯的一个工具。那
像是有个 open source， 它叫做 AppSmith， 它也蛮厉害的，它有快30000颗星星。那像 AppSmith 这种 internal tools， 它就可以用来打造内部分享的工具，像是你可以用它来建customer support tool， 你可以在上面分享说，你们现在客户的订单有多少，这样像这样子的资讯。那或者是你是 engineer， 你也可以用来分享说，我们现在团队服务的状况怎么样，那伺服器状况怎么样。那为什么适合做 internal tools？ 其实它的原因和刚刚的 customer facing 那个部分是一样的，因为他们只是 serve 的对象不一样，一个是对外，一个是对内。 OK， 好，那我们讲完为什么需要 data API 了，那我们开始来讲一下重头戏，就是 Vulkan SQL 有什么样的功能。那我先稍微 recap 一下，就是刚刚我们说 Vulkan SQL 是希望能够只用 SQL 的方式来帮你打造出你的 data API， 然后解决各种问题。那我们首先来看说我们要怎么做到这件事情。首先我们要从 SQL 帮你打造出 API， 我们是利用一个叫做 Nginx 的套件。那 Nginx 它是一个 template engine， 那Nginx 它是 Jinja2 的 JavaScript 版本。如果写过 Python， 有用过 template engine， 你应该会知道 Jinja 是什么。那我们用 Nginx 来 build 出可以执行的程式码和 SQL 语句。那因为它的Nginx 还有一个特性是它是可以扩充的，就是我们可以扩充 Nginx 的 filter tag 和一些 function， 稍后我们都会看到那些东西。那我们在 Vulkan 在实现我们的自己要做的 feature 的时候，我们就是扩充了许多的 filter 和 tag 来完成我们的功能。那我们甚至为了要实现功能，我们还改变了它底层的 AST 的生成方式。那我们先来看看我们要怎么 build 出我们第一个 API 吧。假设我们今天有一个 API， 它的任务是要去拿某一个 artist， 某一个艺术家的资料，然后你有一张 table 叫 artist， 然后你的 API 要带着 artist 的 ID 进去，最简单的这种 API。 那我们要怎么做呢？我们只要在 Vulkan SQL 里面，然后带着把它写进一个 select 的语句，然后 from 这个 table， 然后把在 ID 这个地方你挖一个洞，然后把你 API 带的参数 ID 填进去，然后接着你再设定一下你的 API 的 config， 像是 API 的 URL path， 这样你就完成你的 API 了。Nice， 超棒，我写 API 超快啦。好，这是最简单的例子。那我们再来回顾资料工程师他在工作上又遇到什么问题。刚刚我们说除了你 build API 之外，你在 serve data 的时候你还有可能会遇到权限的问题， authorization inconsistency。 那其实像跟权限有关，因为权限而造成你资料不一样的这种跟 data privacy 有关的问题，如果你是动态决定的，像是你 API 进来，你经过它授权来去决定你最终资料看到会是什么样子，那这样子是不是就是一个很有弹性的做法？跟那个刚刚开 view 建 pipeline 的那种方式相比，你要多 serve 一个部门，或者是你要调整一些权限逻辑权限的问题的话，都是非常快速的。像你要多一个部门，你只要处理那个部门的授权问题就可以解决了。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下 Vulkan SQL 是怎么解决那个 data privacy 的问题。那首先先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常见的 data privacy 有哪些，像是 column level security， 因为不同的权限你能够看到的栏位不一样。那 row level security 就是因为依照权限的不同，你能够看到的资料结果不一样。那 data masking 就是常见大家会看到的遮罩，像是你在密码那边会常看到的东西。那 Vulkan SQL 怎么解决呢？在当你要做 column level security 的时候，因为是栏位不一样，你在 select 栏位的时候，你可以在你要做查询的栏位这边挖一个洞，然后把你的权限的条件写进来。比方说我现在这边写的是，如果 user 的部门是 engineer， 那他就可以看到 ulan 这个栏位，不然的话其他人就只能够看到 ID 这个栏位，这样子你就解决了你的 column level security。 那接下来是 row level security。 那 row level 是权限不一样，
你看到的资料结果不一样，所以你会写在会的条件里面。像做法一样，我们一样是在会的条件里面挖一个洞，然后把你的权限的条件填进去。这边说，如果你是 intern， 那你的看到的资料就会比较少，你只能看到15年前的资料，不然的话你就能看到比较多的资料，是30年以前的资料。这样子我们就做好 raw level security。那接下来是 masking， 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是我们自己扩充的一个 tag。那这边我们自己做了一个 masking 的 tag。那用法很简单，你只要把你要做遮罩的栏位填进去，跟他说你要怎么遮，这样就好了，是不是很简单？在 Vulkan SQL， 你只要在 SQL， 你就可以处理权限的问题。这时候你就会再露出一个，你就露出微笑了，说，我现在可以很快 build 出 API， 然后我又可以处理权限问题，那我是不是可以把我的 API 拿出去给别人用了？然后当你这样做之后，然后结果前端工程师跑过来跟你说，我拿你的 API 来接列表页，接 Workbench， 但是我的列表不需要一次接那么多资料啊，你一次给我全部干嘛？你可以帮我做 pagination 吗？没有问题。Vulkan 也提供了一些 API 的 best practice， 像是 course 的设定、read limit、response format、pagination、access log。那这边我就介绍几个，你要在 Vulkan 要怎么设定这些东西。比方说，你想要做 course 的 setting， 那这时候我要开始念口诀了，就是Vulkan YAML 是我们的专案设定档。好，我要念口诀了，找到专案设定档。打开，把它资料填进去，你就做完了。来 ，read limit 要怎么做？打开专案设定档，找到 read limit， 把它打开填进去，你就做完了。response format 要怎么指定？打开专案设定档，然后把它打开，把你的要的 format 填进去，你就做完了。剩下我就不剪了。那这时候你又再露出一个更大的笑容，说：“我解决了前端工程师的问题。”你就开始翘着二郎腿要喝茶，然后接下来你又开始在想说：“那些资料工程师还遇到什么样的困难？”然后你就开始想到刚刚我们看到的这张图，他想说：“现在我的 API 好了，但是我还要倒资料啊！我在做 dashboard 的时候，我还是要倒资料啊！这个问题还是没有完全解决。”然后这时候你突发奇想。假如说我能够把中间那个 database 跟 API 整起来，让 API 去拿资料，然后这样我就定时的去 refresh 这个 database 里面资料，那我是不是就不用手动倒资料了？那当你看到这个图，你会想到什么？一个 database 在 API server 里面，应该是 cache 吧？没有错，我们 Vulkan SQL 也有 cache layer， 那我们的 cache layer 是把它当做 hard data 来使用。Hard data 的概念是说，放在这里面的资料很常被存取，然后它的那个响应时间要在毫秒级，要很快。那相反的 ，hard data 的相反就是 cold data。cold data 就是指这个资料不常被存取，那它的响应时间，它的要求就不会那么高。那我们 Vulkan 是用什么东西来存取这个 hard data， 存取这些资料呢？我们是使用了 DuckDB。大家有听过 DuckDB 吗？有可以帮我举手一下吗？很多人这 DuckDB 还是很有名啊。我一开始听到 DuckDB 的时候，其实我想到的是这个 Duck， 然后后来发现不是可达鸭，那个 Duck 是这只鸭子。那这张照片是那个我们老板，我们老板他叫 Howard， 然后 Howard 他去美国参加 DuckDB 的 conference， 然后他看那个吉祥物拍照，然后这是他们 conference 的现场。我那时候看到这只鸭子，我就觉得哇 ，DuckDB 也太帅了吧，就很像邓布利多一样，很可爱这样。好，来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 DuckDB 是什么。那 DuckDB 它是一个 embedded 的 database， 也就是说你不需要另外起 server， 那来去架这个 database。那DuckDB 它有一些特性是，它是专门设计来 support 这种 OLAP 的查询，分析型的查询。那它是用了一个叫做Columnar Vectorized Query Execution Engine。那简单来说，就是它会把你的查询 vectorize， 然后
batch 的下去执行。那再加上它是 in memory 的 database， 所以它的查询的效能会比像传统的 MySQL 或者是 SQLite 它要下查询还要更快。那我曾经听过一个很扯的数据是，有人用 1.7 billion 的资料，大概90 G， 然后他做 table scan， 然后加上 aggregation 的 function， 他只要花 2.7 秒，就真的很扯。对，那我们来看看我们 Vulkan 用了 DuckDB 之后，你要怎么去写，怎么去运用这个 DuckDB， 怎么运用这个 cache layer。那要在 Vulkan 用 cache 就稍微复杂一点。你要在你的 API config 档，像我们刚刚有提到说你会设定 URL path 嘛，那这边你就加上你的 cache， 然后说你要写的资料，你要拿的资料是什么？比方说现在我要从 BigQuery 上面拿 artist 的栏位，然后把它存成 table 内叫 cache， 那你可以设 refresh time， 可以设 index， 这些都可以。那设定好这个 cache 之后，你要怎么使用呢？你在你的 SQL 档里面，你就要挖一个洞，然后上面填 cache， 然后这边的查询就会是你对着DuckDB 下的查询，这样你就可以从我们的DuckDB 里面取资料了。这样子，哇，这时候你又露出这个微笑，你越笑越开心哦！我 build API， 很 robust 又超级快，我还不用倒资料，哦、太开心了。那这样子，我现在 API 可以拿来做刚刚提到那个 customer facing 的应用了，那我可以做 data sharing 了吗？刚我们提到 data sharing 嘛，他说其实可以。但我们还少了一些东西，像刚刚我们提到一个困难点是说资料很难找嘛，对不对？那其实 Data API 也很适合弄一个类似 Playground 的场景来去 serve data。 那在 Vulkan 我们的 Playground 就是我们的 Catalog 功能，在 Catalog 上面你可以看到你写的 API， 这些都是你写的 API， 然后你也可以用这些 API 来下查询去浏览资料。那跟传统那种 serve 资料的方法，像是开 view 还是建 pipeline 那种比起来，用 API 方式是不是就方便很多，也很好管理。你也可以去 track 你的 API 流量来知道说有没有人在使用这些资料，对不对？你不需要再去维护 view。 那刚现在你既然可以在 catalog 上面去看到 API， 别人可以使用你的 API， 你是不是要跟大家讲说你的 API 要怎么用？你是不是要开 API spec 给大家看？没有问题，我们 Vulkan 可以帮你自动产 API 文件，我们会用利用你写的 SQL， 利用你写的 SQL 和你刚刚的 API config， 用 Open API 的 spec 来帮你产自动产文件。所以说，你也不需要再去跟你的同事说，你这个 API 怎么用，里面的资料代表什么意思，很省事吧？那其实，Vulkan SQL， 当你在在 Catalog 上面，你浏览完这些资料，更棒的是你还可以把它下载下来，下载成 Excel， 老板最爱的东西就是 Excel 嘛，对不对？然后你还可以把这些资料串到其他应用程式，像是 Google Spreadsheet 这种地方。那现在我们整体听下来，你可以用 Vulkan SQL 很快的写出 API， 又可以处理权限问题，你的 API 又超快 ，latency 又低，然后你还可以当做对内对外的资料分享的工具。是不是很棒？那这个时候你的老板就会跟你说 Nice， Good job。 好，那我们大致上讲完 Vulkan 的功能了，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Vulkan SQL 的应用吧。那这边会有一个 demo 是 Vulkan SQL 和 Hugging Face 的整合。那 Hugging Face 是一个 open source， 然后它是一个 AI 的 community。 那你可以在这上面上传你的训练好的模型，或者你可以在上面训练模型，或者是你可以 serve 你的模型。那这次的 demo 就是我们会利用 Vulkan 来打造一个 API， 然后让这个 API 去带着你要问 AI 的问题，让 AI 来帮你回答。那其实我们做这样子的 demo 还有另外一个原因是我们要展示说我们 Vulkan 是很有延展性的，很易于扩充的。像其实我们和 Hugging Face 的串接，我们研究 AI 研究了两天，一个人研究了两天，实作只花了一天，还包含测试，这很快就做完了。那我们来稍微讲一下我们这次 demo 的任务好了。那这个 API 的内容是，首先我会把资料从 database 里面拿出来，我把 artist 的资料拿出来存在这个变数里面，然后再接下来我们会把这个变数的值取出来，
然后再把资料 pipe 到 Hugging Face Table Question Answering 这个 filter 里面。那这个 Table Question Answering 它是一个 Hugging Face 的任务，它是专门用来回答跟 table 资料表有关的问题，像是你可以问说，请帮我拿出年纪最大艺术家的资料，类似像这样子的问题。那这边你也可以选用你的 model， 像这边我们选的 model 是当时我们在做 demo 准确率最高的一个模型。好，那接下来就是我们来看一下 demo 的影片吧。应该可以放吧。不好意思，他没有反应，有人可以救我吗？我的电脑里面有影片。哦 ，Live Demo， 等我一下哦。哦，我还剩四分钟，等我一下。想想哦，资料存在哪里 ？Open Finder， 好，我找到了。哦，是这个。哦，有诶，太棒了！还好我带电脑来。好，好，我们来看一下。哎，首先是 Vulkan YAML 刚看到专案设定档，我们要用 Hugging Face， 我们要先打开这个 extension， 因为我们是扩充的嘛。那这个是你的 API schema， 你的 API config， 我们定了一个 artist 的 API， 然后我们带着 question 进来。那这边就是我们刚刚讲的那个API 的任务内容。好，那这边我稍微快转一下吗？我怎么不动啊？好，这边就是我那时候在讲解这个任务内容啦。因为我不想要 live demo， 怕出事，所以我就好。那接下来我们来把我们的 API 架起来，我们叫 Vulkan View Vulkan Serve， 其实只要下 Vulkan Star 就可以了。那 API 架起来了，那我们就可以来问问题了。这时候像我下说，我下的任务是，请帮我拿出所有男性艺术家的 display name， 就 get a display name where artists are male。好，三。好，这时候我们就得到我们就完成了一次由 AI 帮我们回答问题的任务了。那其实像刚刚我们看到时间是 2.7 秒嘛，那其实后来我们仔细去看，其实大部分时间都是卡在 AI 在回答问题、在查询 model 那一段。那其实我们 Vulkan SQL 未来就是也是想要往 AI 这个方向来去整合看看，不管是串 vector embedding 或是串那个 vector database， 我们都想要往这个方向来整合。毕竟最近 AI 真的很红嘛，对。那 OK， 我们回到钱包，好吧，拉走。我做了什么事？对不起。这个是我们的那个。你实际上是在这里，这里。哦，我在这里。对，不是这个。哦，不是这个。好。我是阿叔，好，哦，我懂了。好，难怪我刚刚都按不下去。好，哇，看，好，来，接下来讲 Vulkan SQL 推广，这边加速一下哦。如果刚刚还没扫 QR code， 可以帮我们扫一下。那不管是你想要多了解 Vulkan SQL， 还是你想要问问题，都可以哈。好，那 Vulkan SQL 其实是一个 community driven 的 open source。那像有人在做 feature request， 那我们就会请大家提供他们的意见，然后根据对社群的意见来去决定 priority。那最后我们也帮他做了一个 click house 出来。那
在 Discord 上面，我们有一个24小时在线的工程师，他叫 Jimmy， 他现在在那边。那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都可以上去问。好，最后总结一下 ，Vulkan SQL 是一个 Instant， 是一个 Data API Framework， 然后我们有 Catalog， 那我们可以用 Vulkan SQL 帮你快速的 build 出 API， 可以解决权限问题，然后可以当做内部的资料共享工具。Catalog 也可以帮助你很好的去找到资料，分享资料。那 Vulkan SQL 也很有延展性，我们可以说一句话来代表 Vulkan， 就是 With SQL everything is possible。 好，那谢谢大家，我是 Andy。 好，谢谢 Andy。 好，那严格讲起来嘛，我觉得大家还是可以问个问题啦。一个问题的话， 有人要想要发问什么吗？或者等一下，因为看起来你们好像公司人都有穿制服，对对 对， 對， 對，可以认住那个 Canon 的制服，等一下可以问他们问题哦。我是觉得还蛮不错的，我回去可能真的会介绍给同事使用。好，一出道出来这样表现不错，掌声鼓励鼓励。好，那下一场我们会在11:20的时候开始，那10分钟之后我们再回来喽，谢谢大家，谢谢。